很多。所谓八万四千法门，无量法门，念佛呢是无量法门里面的一种。这个法门呢，它的好处就是简单容易啊，人人都可以修学。它的理啊非常之深。那么净土宗是专门提倡念阿弥陀佛，求生西方极乐世界。当然这些事不是几句话了能够讲得清楚的。经典分量虽然不多，可是它的义理啊非常非常的丰富。啊，譬如阿弥陀经，这个大家很熟悉的。总以为这个经很简单很容易。我过去讲过两遍。后一遍呢留的有录音带，总共是335个袋子。你由此可知这一部经并不简单。那么我讲的这么长，几乎讲了一年，是不是把意思都讲完了？没有，只讲到少分而已。可见的净宗义理的丰富啊，是不可思议的。但是这个方法简单，可以说是任何一个人，你懂理论也可以，不懂理论呢也行。但是不懂理论的人呢，必须要老实。所以老实啊，你真心真愿，他也能成就。这个成就是实实在在的殊胜，真是可以说是无比的殊胜。